好，刚才听完了明天会更好，各位朋友，你有觉得我们的明天变得更好了没有？一定会更好啊，对不对？哦、真的、哦。好 ，OK，OK，、okay, okay, 没有。可是哦，这个歌曲比较有趣的是，真的里面哈、哦，我们可以听到很多很多的这个早期哈、哦，我们这个所有的大咖的歌手全部齐聚一堂去唱这首歌，这个非常难得啊。对。而且以前的这个歌手，他们在声音的辨识度上非常的高。对，我虽然每个人是可能他只有分到一句两句这样在唱哦，但是你一听就知道是谁唱的这样。不然我们让各位这个听众朋友来听写好了，好不好？看看你听写出这个，你听出的这个明天会更好里面，你听出的歌手有哪一些？这样啊，不要去查资料啦，这样好不好？对啦，其实我觉得大家，我也建议大家可以上网去 YouTube 看那个当时候的 MV 啊。你这样子，他一看画面就知道是谁唱的了啊。可是我觉得这是一个蛮有趣的，就是说那个声音也回不去了，哦、对不对？哦，也对了。对，然后就是这些歌手在年轻时候的那些声音。哦、对。那这个是因为了这个要救助饥荒嘛，或者是说，对于这个社会的风气低迷，要让它有个提振一下。对、还有另外一首歌，我觉得这个也蛮有趣的。我小时候就。就是看着，记得我小时候是看着电视，一边看， 就是那时候我记得是那个动物园要搬家哦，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那时候的动物园是在圆山，圆山动物园、哦，对啊，圆山动物园啊，校外教学的时候有去看，我读小学的时候去看圆山动物园。我的小学，我的小时候，其实我们都是有在南部，我们就是。就只能从电视啦，或者是这个音声音里面听到北部的这些地名，没有去过，真的就是在圆山动物园啊。对，那时候后来动物园他们要全部搬家，搬到木栅。哦，所以木栅动物园的前身是圆山动物园啊。对，没错。Wow, 所以那时候会有那种什么转播，哦，那时候转播是属于那种高科技耶，而且是高收视率。转播就是你说转播那个动物园迁移的那个过程，对啊，就是比如说今天那个那个大象出来了，大象出来了啊，用那个车子载着啊，就是这样子啊，所以沿路上他会经过哪里，可能会有民众会站在路边看啊。哦，真的、哦？嗯，哦，这我不晓得哎，所以那时候有相关的歌曲被创作出来吗？有，就是因为太轰动了，而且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议题啦，就是说这个关怀环境，还有环境动物保护嘛，哈，对，所以滚石唱片公司那时候就为了这样子而去创作的一首歌叫《快乐天堂》，是啊，由这个滚石的这些艺人。哦、所有的艺人然后一起 来共同录唱这首歌、所以我小时候我记得我是有听到这首歌，还有这个电视上也会看到动物在搬迁啊、那搬完以后变成我们很多人就会想要去木栅动物园看看他的新家 啊，是对，我记得小时候大象还有什么马兰灵旺啊，哦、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他们的名字。对耶，林旺爷爷。对，林旺爷爷。对不对？林旺爷爷，对不对？对。马兰是他的老婆。哇塞。对不对？所以你会想要去，就是后来在校外教学的时候，又第二次去动物园。一次去圆山，一次去木栅，去看看他的新家啊。对。啊，听着，那时候动物园还会放《快乐天堂》这首歌。哇。《快乐天堂》这首歌一直到这个。像我们自己哈，这个有小朋友之后，这首歌还在市面上有在应用哎、欸。像小朋友他们也常常会不晓得哎、欸，学校、幼儿园啊什么也会三不五时啦，就会听到一些这个有啦。我记得那时候还有人，就是小朋友，要幼稚园嘛，对，他们不是还会有唱这首歌，对啊，还会穿那个动物装，对，连我女儿都会唱啊。真的还假的？今天，三岁的时候自己在那边唱《快乐天堂》，超泥呆这样。超泥呆，对，我说，我觉得这首歌其实现在我们再回头来听啊，我觉得还是一样，那个画面啊，还有小时候的那种，就是说你在接触这首歌的一些点点滴滴，对，我觉得都是会触动到很多很有画面的感觉哈、而且其实提到里面很多动物啊。
大象长长的鼻子正昂扬，对，全世界都举起了希望。我模仿我女儿唱的啦。不过很好玩啊，很好玩，对，很正面的一首歌曲。对，非常的正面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歌也是跟很多的一些，就我认为啦，就是他们都是为了一些环保啊，对，或者是环境，对，没错，或者是动物，这种观念都是非常的好，没错，没错，对不对？哦，他的演唱者其实也都是盛极一时的很厉害的歌者，哎，张艾嘉啦，陈淑华，黄韵玲。还有齐豫啦、潘越云等等老师哦，还有李宗盛老师，大家都是，还有郑华娟啦、啊、王心莲啦、啊，哇，真的耶，全部都是滚石里面的很厉害的，对，都是音乐人呢，音乐人、嗯，是是是是是，所以这一首歌曲，哦，这个拿出来回味，大概应该也是没什么大问题，应该是很开心的，很开心。我觉得大家如果听到这首歌，应该都会去想到，嗯，今天节目安排很正向嘞哈，从明天会更好到快乐天堂这样，是没错。呵呵呵呵呵，好，第二段我们还是继续我们的欢乐的好时光，带大家来回味这一首歌曲《快乐天堂》。笑，把人眼。